学因为他归心似箭，那这怎么办？现在很尴尬哎。Uncle， 要拼吗？拉提粉。要。不然他回台东了，你们太小声了啦。他刚刚一直吵着要回家，你看看，还是有哈，那就独舞好了。好。没有套招，我也没有套招了，那就请随便唱哦。好。给我啦，快点啦！陈良，你以为是树哦？啊，那是树哦。是真的是输吗？真的是输。要唱什么了现在？我唱一个那个阿美族的一个民谣好了，可能你没有听过的国歌，对，也算是国歌吧，就是。好，用唱的好。是我带来的是周杰伦的版本哦。我自以为是周杰伦啊，可是他没有唱过。那路啊，那路啊。